醉不上路，不过来看看这个男子竟然醉到自摔，趴在地上，直接倒头大睡。高雄一名骑士酒后骑车不胜酒力自摔，连人带车倒地之后，竟然整个人就呼呼大睡了。警消到场发现他脸部有多处的擦伤，但人怎么都叫不醒。最后出动了4个人力，将男子抬上担架。一路上他浑身酒气，还睡到打呼。到医院抽血换算，酒测值是高达了1.65。先起来，来，起来。获报有骑士摔车，警车、救护车赶来，只见男子自摔倒地后，竟呼呼大睡。起来！这个有受伤哦，这台机车是你的。用摇的、用拍的，怎么也叫不醒，但头上撞到肿了一大包，多处擦伤。就算男子不在意，警消可不敢大意，只是人醉到没反应，只好小心头啊！出动4名壮汉，用大字型搬运法将人抬上担架。酒测值达1.65，是有打呼的情形，那救护人员无法将他叫醒。送医过程，男子不为所动，还睡到打呼，警消人员又气又好笑，简直被打败。抽血换算，酒测值1.65，高得吓人。54岁男子酒后逞强骑车，结果不胜酒力自摔，人车倒地，竟索性把马路当床睡大觉。这下男子酒退醒来，除了摔伤的皮肉痛，还多了条公共危险罪。记者王秀成、柯成浩高雄报道。